着我的那个电脑。哎、大家好，好像上周的声音也特别的不好，特别是上周是应该是噪音，上周是那个麦的问题，这周应该还可以吧？大家好，声音都 OK 吗？同学们，朋友们，现在的收音怎么样呢？都 OK 吗？大家都听得见吗？怎么样？你先打开一个看看呗。B 站的那个什么 ？B 站没有弹幕吗？现在？现在没有。没有人说话。没有人说话，应该大家都还陆陆续续的哦。有人说话了，能听见。哦，有一点点延迟可能。哦。电脑看奥运，手机进来看你们的直播是吧？是吧？我们也很想看奥运。对，我也想看奥运的开幕式，可惜今天要直播。我也很想看开幕式，好吗？对啊，为什么我们要在这天直播？那是因为我们也要跟大家交流，很快乐的时间，而且不一定大家能想看奥运。你看他要走了，他要看奥运去了，也不能这样。别关了。不要关了，我们好歹是牺牲了看奥运开幕式的时间来给你们做直播。对。这时候能看我们直播的人就是真爱。对，而且这次我们的那个主题比较特别，这次是马老师的小课堂。对，这次是我的中文小课堂。对。说实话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选了这个企划，这是什么鬼。就是因为我们难得给就是因为上周说有人喜欢看外国人写中文的样子，然后呢我们也在那个海外那边稍微问问大家想看什么，然后说啊想看中文考试，中文那个什么来的什么中文的教学吗？对，所以要不试试这个中文课。Hello. 看得见吗？看得见吗？我看不见你呀、啊。你看着他大大的字就可以。就柚子的口红的色号，这个是很好的，这个序文不了，基础秀。什么东西？这大家都听不懂。因为那个是你是直男，因为那个人要口红的色号。哦，色号不是数字吗？对呀、啊，所以我先说牌子嘛。啊，是什么牌子？植村秀。植村秀。秀，嗯，妈，你私信给我吧，你关注一下我的微博，然后私信给我，我会回答你。哦。对，我现在我要看看 YouTube 那边是现在的情况。好。好。哇，这人也要看奥运去了，也太过分了。啊，你们去看，好好学习，又得看奥运去了。我也想看奥运。我们也很想看的。You吃。外国人学中文超级简单的。真的吗？为什么？我不知道。啊，但我确实我的作业很像小朋友的作业。所以每次去公司要写那种。季度目标 啊，或者自评啊、哦，就是很痛苦，知道吗？就一个写作那种感觉。哦、我这解释。那我写的也很痛苦，跟是不是外国人没什么关系。我是一个是要内容也想好，然后另外一个是要说语法什么的，就很多东西要考虑，所以非常的有时候很痛苦。我也很痛苦。哎呀，算了，等下我找一找那个我们的。哎，去哪了？哪了？我找不到我们的那个直播是在哪里看，因为大家都看那个奥运嘛，所以今天全是奥运的相关内容。对，哎呀，我们的节目怎么放的？有了。嘿，哦，但 B 站对不对？YouTube 还有广告。晚上好，帮柚子上中文课吗？晚上好，不好意思，现在才看到 YouTube 的，但是呢，声音小，超小，细听，细声，好像 YouTube 可以调音高一点吗？音大一点吗 ？YouTube 声音小吗？但我们就这个没办法了。对。你在那边稍微操作一下吧。
或者你把喇叭开小一点，可能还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好，那我们先开始自我介绍。自我介绍吧，来吧。来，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和之梦的柚子，来自日本北海道的日本人。大家好，我是和之梦的摄影师马里奥德斯。耶，马里奥德斯。我是中国人，中国人。啊、对，上海人。上海人です。上海人です。好，那我们两个人今天做什么？上周我们做的是日语课。课，对，没错。对，你感觉怎么样？你还记得吗？记得啊，上周学的内容我印象都特别深刻。啊，那我也这么觉得，怎么说？僕は、僕も、僕はそう思います。僕もそう、僕もそう思います。はい、OK です。Yeah, OK です。对对，上周因为上过日语课，那然后上周弹幕有人说，就是常看外国人学中文的样子，所以呢，这次试一试。马老师上中文课，对，我上中文课，可是问题是我是个理科生啊，我自己的文科学的也很烂，我怎么教你？但是你还是中国人，就是中文说的挺多的嘛。啊，但是你想学什么呢？我想学成语。成语是吧、嗯？但是你的中文其实一点也不比我差，我的成语也不是很好，所以我这次就临时准备了一些跟那个。可能跟奥运有一点点关系的成语、哦、对，马老师，对，虽然首先我要声明一下啊，今天我所教授的内容对大家往后的使用错误概不负责啊，不要听不要因为听了我的课以后瞎用就怪到我头上，因为我自己也不懂啊，先声明我不负责任啊，不负责任，我今天就是想到什么说什么，我也不知道说的对不对，大家当对当玩笑听就好。哎，白布穿杨，你怎么知道我准备了白布穿杨？啊，是吗？白布穿杨是什么意思？百步穿杨是什么意思？我们先来写一下百步穿杨这个。百步啊，又错了，百步穿杨。对。穿杨。百步穿杨。首先声明我的字很丑啊，如果同学们看到看不清楚我写的字，也不要见怪。确实有一点。你俩不看奥运直播吗？回家再看吧。回家再看。好像有游戏啊，啊，你微博是反的，我们给它转过来。啊，对对对，密下，是吗？我们也想看奥运，但是因为我们要加班，没有办法。对。打工人都是这样的。对，我们是一个打工人。对对对。好，好，来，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成语啊。百步，柚子知道这个成语的意思吗？不知道。就看一个一个字的话。百步。知道吗？穿杨。百是什么意思？百，很多。很多吗？就是字面意思，就很最简单的理解的话。一百。对，就一百嘛，百就是很简单的一百的意思。那他就省略了一百，然后成语一般都是四个字嘛。那步呢？步是什么意思？走路的那种，一步一步的。对，一步一步。百步是什么意思？走路，踏一踏一。不不是，你这个刚刚不是说了吗？百是什么意思？一百步。对，那就一百步嘛，啊、这就是最好理解的。百步就是一百步，一百步对吧、嗯？这很简单了。然后穿是穿，我们待会儿再研究啊。我们先来看一下羊这个字。羊。羊是什么意思呢？是什么意思？羊美，得意洋洋。这个羊是什么意思呢？不是那种树吗？哎，对，就是树，羊就是杨树的意思、嗯，对吧？对。杨树，他把树给省略了，我们可以把它成语就是可以扩展开，它就省略了很多字、哦、才会变成成语。哦就是人古时候的人偷懒，他不想说那么麻烦，就把所有的东西都省略。所以就变成了一个成语，对吧？好，这我瞎说的啊，我可能不是这个样子，可能不是这个意思，但是我是这么觉得的。成语就是用来偷懒。就一个姓杨的人过来了。对，然后那一百步，对吧？嗯、然后穿，这是一个什么字呢？啊，五个字吗？就是那种打空的意思吗？对，就差不多有这个意思。啊、百步穿杨呢，就是杨是杨树嘛，你现在也知道了。嗯嗯那穿是打洞吗？
就是杨树上打了洞，对吧？哦，那100步杨树上打了洞，一般你可以联想到什么呢？哦，很努力，可以就是打破什么的感觉吗？没有没有没有，不是这么复杂，没有这么复杂，没有这么复杂。对，因为这里的杨呢，是指的是杨树上的树叶。哦，对，它指的是杨树叶，这不单单是指杨树，它其实是指树叶的意思。对，那穿的是在树叶上打了洞。哦，在树叶上打了洞，那用什么打洞呢？水。用什么打洞呢？古时候，因为成语都是古时候出来的。哦，如果你要想以前的时候，如果要给树叶上打洞的话，一般会怎么办呢？什么东西？笔。笔，但是中国古代人用笔是毛笔，毛笔可以穿洞。那种树枝。树枝是吧？那类似树枝的，想想古时候类似树枝的，打仗的时候可能会用什么？对，刀。除了刀，还有像树枝一样的。对，这就弓箭嘛，对吧？然后。树枝一样的就是弓箭，那用弓箭穿的树叶，那百步是什么意思呢？就是100步外的意思，100步外用弓箭穿了杨树叶。哦，100步外。对。哦，是很远的意思吗？对，就很远的意思。百步在这里就是解释成很远的意思。那100步外打穿了杨树叶。哦、就是，对，树叶就穿了。哦、那你能想到是什么意思吗？很难的事情做成功，也可以引申出来，也可以这么解释。那就是字面上以最简单的理解，就是说、哦、这个射箭的人射得很准。哦，就是很简单。那如果、哦、对，如果看我们现在奥运不是有射击比赛？嗯嗯。那一般来说，我们现在用这个成语鄙视，就是那些就是做事很精准、很厉害的人。对，就比如说，如果我们那个就像射箭的奥运冠军，嗯，某个选手得了奥运冠军，那我们就可以称他为是一个百步穿杨的一个选手。哦，就类似，对，就差不多，就做事很厉害之类的，射得准啊之类的这种。这不是说他是百步穿杨的。选手，对，哦，对，就说他射得准，其实就很简单的意思。哦、啊，这个可以，哎，你的课不错，是吧？对，我的课还是可以的吧？我也这么觉得。这样子应该我不会忘记的。啊，这位同学说了，百步穿杨也是有故事的，我也知道有故事，但是因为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故事，我想不起来了，我想不起来了，所以这个故事我们先省略。哎、对，因为很多成语都是有故事的。中国的成语故事、哦、对，但是故事太过于长、嗯、然后过于复杂，又要考历史啊什么的，我自己都记不住。我觉得你应该也不想了解。哎，百步穿杨平时也可以用吗？比如你拍的东西特别的百步穿杨。一般不会这么说。就如果硬要使用的话，我想想哈、哦嗯、可能也不会用的这么频繁，就是会，所以就是那种选手，对啊，选手就是会说，你能不能用这个词来夸亮叔呢？夸亮叔，嗯，百步穿杨。哎，那有没有人可以用百步穿杨来夸亮叔？对，来，请我们的同学们现在造个句，对，用百步穿杨给我造句，给夸夸亮叔，夸柚子也可以。柚子你好，我是柚子，橘子，谢谢，啊、谢谢，你好，橘子，有人已经帮我们直播了，一边看柚子学习，一边看开幕式，柚子代表团入场了，谢谢你告诉我，柚子代表，我也想看奥运啊，对啊，对，所以今天我听到说让我教中文的时候，我那时候第一想法就是这是为难我胖虎，我自己都教不好，我怎么教别人？哎，那目前还可以是吧？我那个一位日语一个成不是言语，啊、日本有言语嘛？成语也有言语，啊、言语有一个从二楼底炎药水，
从二楼踢也要水，就类似这样的意思，就是一样的意思吗？百步穿杨、不是不是这个意思，就也是说他滴的准吗？很难很难，对，滴到我也很难很难的事情，做到的这个意思、哦、所以我一开始以为是这个意思。哦，那可以，其实也能这么理解，锲而不舍。对，那锲而也不是锲而不舍，那就是锲而不舍是什么意思？我会写，但我不带的，我自己已经学会了啊，错了。不要突然出现我没有准备的词，我不知道怎么说了。锲而不舍是吧？哎，说的很好。好，那我们既然已经讲到了这个词，我们就来学习一下锲而不舍这个成语，好吧？这个词呢，我们要怎么解释？那成语我跟你说，大家都是一样的，就是成语是为了偷懒而使用的啊。那我们要把这个成语给扩展开来。嗯嗯。弃代表什么呢？弃，我这个完全不懂，这个字没感觉。说得好，你完全不懂，因为我也不懂。弃是什么呢？这个我们待会儿再研究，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好，那耳是一个，应该是一个助词吧？这个我们先不考虑。对对，那我们先看不舍。不舍就是不舍嘛，舍不得，不舍。对，不舍，舍是什么词？我们先来看舍这个词。舍离，舍离，还有呢？舍掉，舍弃，对吧？这个其实就是舍弃的意思。嗯、那舍弃是什么意思呢？同义词能想到吗？抛弃，不单单是、哎、可以抛弃，那更类似的同义词有什么呢？丢掉，就有丢掉、抛弃的意思。那这里一般我们引申为放弃的意思。哦，放弃。对，不舍弃嘛，哦、就放弃，就不要了。嗯、我不要。对吧？就不要了，这个东西我不要了。嗯、那不舍就是不要了嘛。嗯嗯。对吧？不舍本来就是舍弃是不要了，那不舍就是不放弃，放弃对吧？哦、弃。而不舍，那首先我们了解了一个大意是不放弃、哦、不放弃、okay、对，那什么不放弃呢？我也不知道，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弃这个词有没有人知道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弃是什么意思？弃是什么意思？弃是什么意思？我弃，有人说弃，弃而不舍吗？锲而不舍啊，锲锲，对对对，锲而不舍，这个我听说过，好像有，对，锲而不舍，我说错了，对，锲，这个是什么字？切字，对，就是我想一下啊，就是中文字，因为柚子也拍了汉字爷爷嘛，对对对对，拍了汉字爷爷，汉字爷爷就是中文有一点好的地方，就是把字扩展开之外，还有个办法，就是把字拆开。哦，那锲而不舍，我个人理解，我现在已经忘了这个是什么字了，那可以想象它是金字旁，嗯，对吧？金字旁一个锲，那。一般来说我觉得应该是一种工具，就是金属做的工具。哦，工具。对，锲，那就像刚刚那位同学说的锲子，我应该是一种。锲子，哪一个弹幕告诉我？来，哪个弹幕告诉我 ？YouTube 吗？意思是雕刻金石一类的东西，虽然很困难，但只要一直不停地刻下去，就能取得成功。对，说得好。哦。说得好，对，就是这样一个意思。懂了吧、哦、我也是锲而不舍。哦，原来这样，所以一直刻下去就会有好的。所以、哦、怎么什么这人说了一句 古语文言文、啊、他把锲而不舍这个乔木不舍，他分成了两句，第一句什么？锲而舍之，朽木不折，锲而不舍，金石可镂。太难了，锲而舍及乔木。这读镂吗？还读铝？我也不知道，可能是镂了。乔木不折，锲而不舍，金石可镂。应该是读镂，也有可能读铝。我也不知道，大家自己去研究啊。金石什么来的？金石可镂。金字旁一个。那有这句话其实就更容易理解了，我们把它重新写一下啊。好的。那今天学成语之外顺便学了古文。嗯。啊，第四声漏。漏是吗？死过哎，我们的观众哎，你们好厉害哎。啊。哎呀，我们的粉丝们特别特别聪明。我也觉得。反正我不会的只要问粉丝就可以了。啊，一些。
吃石头的工具，吃这个怎么念？こんばんは YouTube 两位小姐，两位小姐姐。谁又说我是小姐姐？我是男生，我是男生，我不是小姐姐。所以这个是吃，吃吃子，鸭子。谁告诉我这个？哎呀呀，写的太边上了。马老师不用备课了，谁说的？こんばんは。哎呀，这个池子怎么？哎呀，太难了，什么东西这个？哎呀，你们好厉害的，那你还可以孙子劝学，里面有经典的秦楚与狼。马姐。什么马姐？我是男的，男的。哎，可以马姐。我不好意思，我唱的有点。我是男的。你日本語学びたい。下周、来週は日本語多分します。语言学习系列，这次试一试中文怎么样？对。说这个是怎么念呢？尺子，尺。这个怎么念？这个字。凿石头的工，凿。哦，对，这个我学过的，是凿石头什么意思？凿石头就是用工具，对，然后给石头给雕刻的意思。这个普通话考试里面有。有吗？有这个字是吗？我看过普通话考试的那个。好，我们来看一下刚刚那位同学说的。来了。字啊，这是一句很长的古语。对，但更好理解。对，朽木不折，这是朽木不折。朽木不折。锲而不舍，金石可镂。那我们怎么理解这个成语呢？那不舍跟舍字我们刚刚已经学了，不舍是不放弃的意思，放弃。那舍之是什么意思呢？放弃吗？对，舍之就是放弃的意思嘛，就是弃。刚刚已经有同学们已经提醒我了，就是他的凿的意思。嗯嗯。那凿东西放弃了，嗯，之后什么？朽木不折。朽木知道是什么？木是什么？就是一个木是树。木头。对，木头，木头嘛。休息已经坏掉，腐烂掉。对对对，这个就是腐烂掉的木头。不折是什么意思？折掉，就不断，对吧？就是，那就是你放弃了，再腐朽的木头都不会被你折断，就差不多这个意思。哦，对，就是简单的事情你也做不成。最简单的引申来讲的话，哦，就是很简单。那朽木因为大家都知道很好折断，嗯，但是你如果放弃了，就最简单的朽木你都折不断。哦，那锲而不舍之后呢？晶石是什么？晶石应该是很硬的那种。对啊，就很简单。金子。金子跟石头都很硬嘛。嗯嗯嗯。可镂是什么？镂，坏掉，打孔。就打孔的意思嘛，就是，应该是打孔的意思，我也不知道，应该是。对，就是不放弃的话，那就是再硬的东西，你都可以把它打穿，就有这样的。哦，意思。哦，是高一呢，刚刚那位同学。朽木不折，锲而不舍，金石可镂。嗯。嗯。感觉我变成一个很聪明的人。对吧？看这成语都是。对。很好，你看人家给你日语翻译的。本当だ。諦めずにやり抜くと石金も石も掘れる。嗯。对吧？哦，掘れる。可掉。哦，すごい。分かった。那来，我们用柚子用锲而不舍造个句吧。锲而不舍。哎，怎么造句呢？啊，虽然马老师现在日语还没那么好，啊，但锲而不舍，努力下去总得有结果。哎，说得好。说的特别好，我就是这样的人，因为我就是这样的人。对，哇，我也可以。对对对，说的很好啊，学以致用，可以，柚子很厉害，我也很开心。好，这个词学会了啊，我们再来学下一个词。先回答一下，有些 YouTube 的人问，对，青森県は北海道ですか？青森県と北海道は別です。別の県です。はい、イエーイ。
这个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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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麦没事吧？麦，谁？谁这个麦？麦。哇，这个麦，没事吧？应该不是麦的意思。哦，不知道哎，我也不知道。那下一个。好，下一个，下一个词啊。很简单，这就是由我本名了，看马。对马。对，一马当先。那同样的，我们把这个成语拆开来看啊，一是什么意思？一个一就是一匹，对吧？一匹马，对吧？嗯。好，当我们先不看“先”这个词什么意思？先锋，先第一个。对，第一个就最前面，对吧？先就是最前面的意思。当呢？当就坐嘛。坐嘛，当就是坐，坐最前面。一马当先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一匹马坐最前面的。对，字面上理解可以这么理解，嗯，那就是最前面的马嘛，就是差不多，对，嗯，最先的马嘛。那引申含义是什么呢？就是做第一最早做的一个，就是第一个做的事，就是第一个做事的人，一马嘛，马本身，因为成语都是古代来的嘛，哦，嗯嗯嗯，我就今天这些成语都跟战争有一些关系，哦，那一马当先，古时人打仗都骑马吗？嗯，那一马当先就是骑马的人就会有一个做先锋的人，嗯嗯，对吧？就是在领先的冲在最前面的人，嗯，那就叫做一马当先，也就是说一般现在解释为就第一个做事的人，或者是，哦，对，就很好理解了，对吧？哦，所以朱念亮是中立纪录片的一马当先，会这么用吗？不能这么用，有点点奇怪。就是一马当先一般是作为形容词，形容词，对，哦，一般形容名词是吗？对，这也不是名词，怎么说呢，就是修饰词。哎，修饰词，哦，难打给，难打给，难打给。嗯，一马当，那你能不能告诉我怎么解释呢？就是对，就是冲在最前面的人，嗯，就有点点就是修饰形容这个人的一个词，所以这是一个褒义词，对，很勇敢，很勇敢的意思。一般就是说，有领先的带头的人称为一马当先的人。哦，所以怎么用的？所以呢，就比如说，就是很多没有，就是大家都不敢做的事情，这个人第一个做了，嗯，有可能就可以称之为他一马当先的做了这个事情，哦，对。朱念亮拍武汉是一马当先的行为。怎么用？啊，牛排一马当先获得第一。哎，这个形容词好。哎，对，一马当先就是说他第一个 得了金牌，那就是你。啊，所以感觉啊，所以就是很多中国队里面他们是最第一个呢。对，所以女排一马当先，哦，就领先了，领先带头了，哦，就是就有这样的意思。哦，这么用的，学会了。哎，这个对我来说很好，比较有能记忆。嗯，看，是同学们说的都比我好。大家一起学习。嗨。对吧？啊，有人说教柚子简单点，成语还是有难度吧，但我还是想学成语。但问题是柚子简单的他都会了，也没有学的必要。不像我们这个什么都要从零开始学，柚子的中文已经跟我一个水平了，我还能教他什么。啊，有人说什么居民水说点水取床床状。好，这个就有意思了啊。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词怎么。即便类病列诊，一马当先，吃下香来，犹如天本地他之时。嗯，我不太会念那个文字。都是古文嘛，完我们先来看这个。好，这个是什么？啊，会念吗？我知道这个怎么念的，中文的这个我叫谁。什么传？谁什么传？徐？不是徐，《水浒传》。虎。虎。虎。水浒传。错了吧，《水浒传》。舒服。服，这个"服"是什么时候用的？这个词？
我也不知道这个词什么时候用，我也不知道这个词，我在其他地方也没有看到过这个词，就我只知道这个，我只知道这个名著才会用这个词。嗯、那中国有四大名著，有你知道吗？嗯，听说过的。听说过。《红楼梦》。对，《红楼梦》是一个。《红楼梦》。结束。结束了。那我不知道。就结束了。对。就是很喜，大家都很喜欢考外国人的问题，对，四大名著到底是哪四大名著？哎呀，这个我没有好好的说，《红楼梦》是搞大家特别喜欢用这个考外国人，《红楼梦》，《红楼梦》是对，《红楼梦》，还有什么？《水浒传》也是，《白蛇》，白蛇，白蛇不是，这多得，等下。啊、大家不要提醒他，不要提醒他，你看人家都把答案都报出来了。啊，三国演义吗？哎呀，三国演义，对。还有一个是什么？还有个都报出来了。是吗？那我看看。对。啊，西游记。对，西游记、哦、就中国四大名著。哦哦哦哦。但其实应该最有名的应该是三国演义吧，在日本的话。对对对对对。大家都因为日本出了很多跟三国有关的游戏嘛，有对啊，所以应该最有名的应该是三国演义。我只知道《红楼梦》，刚刚出来的是《红楼梦》。为什么？你是看过《红楼梦》吗？不是，我之前来过《红楼梦》主题曲。哦，二胡。二胡。二胡，所以才知道。对对对对。《红楼梦》就。都没看过。对。OK。OK。OK， 我们“一马当先”这个词。一马当先，对，学会，学会了，学了吧？学会了吧？《金瓶梅》，听说过。金瓶梅还是不要学了，现在都播不了。金书吗？可以理解为现在的小黄书吧。啊，对，所以我对啊，你知道吧？对，有点点小黄书的。最近我们公司的小姐姐告诉我的。是吧？啊，你是那个小姐姐告诉你的？谁告诉你？最近买的那个这个吗？啊，不是啊。谁告诉你这个金瓶梅的事情？为什么要教你这个？我们来写下一个。好的。买呗。其实我家里有一些小朋友学成语的书，看过一些，还有那种成语接龙的书也有。一段时间学的挺好的，现在都忘了。都忘了，对。七开得胜。对，旗开得胜，这次我们要学的是旗开得胜这个词啊。耶，我胜利了。啊，对，差不多这个意思。对，那我们现在柚子应该现在看成语就想到第一个就拆开，对吧？你自己想一下，那可能是什么意思？就是咬咬妻子说，哎，我赢啦 ，yes。啊，有点接近了，对吧？旗应该你也就知道了，旗子、嗯、是吧？开。这个动词我们待会儿考虑，得胜你也说了，就是胜利嘛，得到胜利，对吧？得到胜利，那棋子，那开是什么呢？对啊，就打开嘛，那日语说就是開けるま，对吧？对。那棋子開けるま了，得到了胜利。那棋子什么时候才会開けるま呢？你说開けるま？開けるま？啊。哪一个？阿克鲁。嗨。阿克鲁什么时候阿克鲁？阿克鲁。阿克鲁是上学。阿克鲁。阿克鲁是打开。啊，扫。阿克鲁。阿克鲁。阿克鲁。对。出来了。什么？旗子什么时候才会打开的？胜利啊！那个奥运，然后就是第一名，然后耶！啊，有点笑笑，但我说了嘛。嗯。那个。中国的成语都是古代啊，对，古代的。古代的旗子什么时候才会打开呢？那个军赢了会打开吗？赢了才会打开旗子吗？想象一下，什么时候需要打开旗子？啊，我快死了，你们来救救我！为什么？你这个在对旗子有误区，理解有误。为什么要打开旗子呢？我们先来解释一下这个历史问题。好。
那为什么要打开旗？打仗大家都知道吗？知道。气势很重要。嗯。那旗子代表了什么呢？代表了领导。不是，一方面是领导，另一方面代表了尊严。哦。代表了尊严的意思，哦、知道吧？那古时候的人的想法呢，就是人死不要紧，旗子不能打。嘿。旗子对代表了尊严。那什么时候打开旗子呢？就只有准备要开战了，刚开战了，旗子才会打开啊，就提升士气嘛。哦。那旗子刚刚打开就得到了胜利，代表什么？哦，就一下子就赢了。对，就一下子就赢了。Yes。就一下子就赢了，就叫，就是差不多旗开得胜的本来意义。那现在呢？嗯，就引申为一个，就是祝福语。哦，祝福语。祝福语。旗子正在旗开得胜。祝福语。就变成一个祝福语。哦，怎么祝福？就会去就是祝福别人旗开得胜，就是祝你旗开得胜。祝你旗开得胜什么意思呢？哦、你想一想。你很轻松的赢下去哦。对，就是夸别人能起，就是做任何事情都能起到好一开始就能得到好成绩之类的。哦、那在奥运会上也经常大家会用，就某某某祝你旗开得胜，就可能就意思是，让你那个一开始就能取得好成绩 啊一开始能对第一场可以赢，对对，就会有这样的感觉。哦，对吧？哦，就有这样的意思。因为像日语的话，其实应该也有。就是如果古代打仗了，嗯嗯，人家常会用的中二一点的话想的话，会常用叫五运兴隆嘛。五运兴隆。五运兴隆用日语怎么说？知道吧？五运兴隆怎么写？哎。五运兴隆。哎，这是日本。可能我看了就知道，不好意思，戳到你。龙怎么写？哎，心啊，心错了。也对，心对的，运不对的。运对的呀。运不对呀。啊，日语的运。嗯，龙应该对的。哎，我没看过这个。哎，这个是日语吗？日语常会用。没见过，从来我没见过。心是这个心吗？我也忘了。不知道，很多人说。哦，五运昌隆啊！对对对对对。昌隆，昌隆，啊，国不恩哦，国不恩哦，不好意思，我看到那个动漫太少了。古代的。古代的，我其实在日本的古代剧也没怎么看过。啊！你连看，你连日本的古语都不会。对不起。哎。要国健多，那五运先写一下。这个是，所以这个是日语吗？中文？对啊，一般这是一般日本人用，中文好像不会这么说。哎呀，我跟你学日语了。对啊，你看一个大和剧，你一定不看。大和剧，不怎么看，真的不怎么看。对吧？我感觉人生第一次看的那种历史一点的剧是最近看的。龙写错了吧？龙没写错，好像少了一横，差不多。对吧，差不多差不多就可以啊。对，就是差不多。那大家打仗会祝别人五运昌隆嘛，那对，那中国人可能就会祝别人旗开得胜嘛。哦，就差不多的意思。对，哦，但是你五运昌隆这个词都不理解，对不起， 那这个词就很难理解。对不起了。对吧。哎呀，现在有人告诉啊，中国代表团快入场。对，八点钟应该是中国代表团入场啊。是这样子。对，谢谢有人帮我们直播奥运。对，我也想看。嗯嗯，你们评价一下东京奥运。我们没看，我们怎么评价？我也想看。我们也没看。我也想看啊。我们也想看。对啊，但是我们身为打工人没有办法。对对对，所以要直播，要好好的学。对，中文要好好的教柚子教军。但我这种会的话，可能以后看那种奥运相关的新闻应该看得懂。看得懂。对，可以可以，黄老师。会吗？奥运相关他们会说成语吗？会吗？会吗？会。我干奶。啊，干奶。来，那下一个。下一个啊。
在微博有7060点看。哎，不好意思。啊，你学着学着想睡觉了是不是？不是，你是因为我教的不够好，对不对？我已经看穿了。我们最近有点忙了，你知道的。大家知道啊，先说，就是南京最近疫情严重了，所以我们稍微记录一下现在的生活。所以就犯困了，是吧？可以这么说吧。好。好。下一个。Okay. 好，下一个。借行行行行行借行不行行行不行啊，有人考我那个什么中文十级考试，借行行行借行行行行借行不行，我不行。はいはいはい。あ、これなんとなくわかるぞ。わかる？就是怎么读？破，卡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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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これなんて読むの？破，卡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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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そうです。泉州。泉州，卡吗？破破卡吗？卡吗？腰？啊，不对。卡吗？卡吗？なんだっけ？这个怎么念？我不知道。不知道吗？嗯。破釜沉舟。釜。对。破釜。对，但是你一旦知道这个词，已经知道它是卡妈了，其实这个词成语就很好理解。就是，但这个釜是哪一种釜？就是那种那个什么，我釜了，我釜了叫什么？浴缸下面，因为这个东西原来是我们是那种开烧锅。烧锅，对啊，就是锅嘛。嗯。釜就是锅嘛，因为这个词你认识，就是锅子的意思。嗯嗯。所以破了的锅。然后船吧，这个是舟，是船。对，舟是船。船沉下去，掉下去，波罗波罗的意思吗？波罗波罗。波罗波罗。不是不是不是，这样看啊，嗯、那破釜那可能平时看就是形容词嘛，破坏的、嗯、沉掉的船。嗯。那在这里，它这两个都是动词。锅也破了，船也沉了。嗯、哎呀，你太强了，就是那种，哎，等一下，我想说一个成语，就是那个什么来着？来一个。双向，嗯，雪上。什么？加霜，雪上加。雪上加霜，哦，你想学这个吗？这个意思吗？不是，不是同一个意思是吗？不是不是。啊，那的。来，我们待会儿再来学一下雪上加霜这个。也是，马柳刚好学了日本通用的成语，巨好玩。日本通用的成语，那种难打改杯水之战，之战啊，这个我待会儿会说的，我们先来看这个。好，所以破釜破破破破破，如果变成动词的话，会是什么？打破，对吧？破打破，那就是打破。我就说了嘛，成语就是缩略词嘛。啊，打破锅，打破锅，八船。弄沉嘛，弄沉就是凿沉的意思。哦，凿沉的意思啊，凿嘛，就也可以说弄沉嘛，就弄沉。你想学的凿是哪一个、啊？就是像你刚刚那个凿嘛。啊，刚刚学的那个、啊、对、哦，就弄沉嘛。嗯嗯。弄沉船，对，打破锅子弄沉船。来，你想象一下这种时候是什么样的一种？啊，所以打别人打得很惨。不是打别人打的很惨，就是你想象一下，如果你打破了锅弄成了船，这种时候你这个人是什么状态？很厉害，很厉害。不是吗？为什么？你锅子也没有了，船也没有了的时候，你是什么状态？什么都没有，就什么都没有的状态了、嗯、对吧？对，就是有种陷入绝境的状态了。哦、啊，不是对，就不是厉害的时候呀、啊，就破釜沉舟。就这个时候呢，讲的是你已经，就是，在一个绝望的状态了。哦，绝望的状态。对，然后破釜沉舟是你自己把自己弄成这样一个绝望的状态吗？哦，自作自受吗？
不是不是不是，自己把自己变成一个绝望的状态之后，会有一个之后的反应会是什么？逆转。对，造成逆转嘛。嗯嗯。那这样这个成语的意思就是把自己逼入绝境之后，嗯，然后爆发出更强大的潜力之后，哦，然后造成逆转，就是会有种破釜沉舟的，哦，就是下定决心的这一种感觉。哦。就把自己的后路全部切断。哦，然后你就只能往前走了嘛。哦，所以就是陷入绝境之后去逆转，就是破釜沉舟这个词的意思。哦，不给自己留后路。对，就不给自己留后路，切断自己所有的后路。哦，啊，竟然说我的解释有点难懂哎！刚刚柚子明明说很好懂，这位同学你不行啊！这位同学你得好好学习一下。哎呀，你看，有个粉丝啊，发了好多成语。我也看不懂，所以我就忽视你，不好意思，这位同学。对，就是一种决心。决心，对，就把自己逼入绝境了，破釜沉舟。是怎么用的呢？我现在破釜沉舟。对，你要怎么想一下怎样代表一个决心？破釜沉舟的决心，对，打败所有人，对，这种感觉，就这举个例吧，我来举个例吧，嗯，我不是今年要考 N2 吗？嗯，对对对。那我因为现在还没有陷入绝境，嗯，对，所以就还不要紧。但如果我要陷入绝境会怎样呢？嗯，就如果我不考出 N2， 嗯，我就被开除，嗯，那这种情况，对，就没有后路了吗？因为如果我考不出来，我就要被开除了，对。那这种情况就叫破釜沉舟。哦，对，就是我跟老板说，我今年如果考不出二，我就辞职，我就被开除，我就辞职不干了。那这种情况就叫做破釜沉舟。对，当然这个刚刚开玩笑的啊，不要当真，老板请不要当真，我这是开玩笑。破釜沉舟。对。所以有点像杯水一战。对，就所以才说到了这样一个词，杯水一战。所以刚刚同学说了一下为什么要用背水一战，他说跟日本同样的一个成语背水一战，因为背水一战也是个成语，跟破釜沉舟其实是同义词啊，同义词，对，哦，这两个其实是同义词，好理解，背水一战我知道，背水一战其实从字面上理解的话怎么理解这个成语，就是后面全都是水，对，就只能 fight， 对，只能 fight， 只能战斗，对，对吧？因为你同样的意思，破釜沉舟就是切断后路嘛，哦，因为你没有船了，也没有锅了，你只能往前战斗。那背水一战也是一样的，你后面只有水，也没有后路了，那你只能战斗去逆转这样的一个情况，哦，这其实是同义词。了解。对。哎呀，可以耶。对吧？可以。有人说天王。这是中国战国的时候的，哎，天王山，是，对，是日本的，对对对。这个不是 Pokemon 的那个吗？不是，那是天王之战，不是没有山，没有山，Pokemon 没有天王山。啊，给记名字的啊。但柚子不看大合剧，他肯定不知道战国时候的。对不起，我不是很，我学过历史，但不是很。打没打？明智光秀你知道是谁吗？这个知道。这个，哦，这个还是知道，这个还可以。对，那就好。那我们再来看你刚刚知道的这个词，雪上加霜。这个词你应该知道吧？这个知道，就是很难受的时候，再有难受的事情。对啊，因为如果这个词拆开看的话，怎么解释呢？雪的上面再来一个霜。对，就是冷的东西更加冷，对，就是更惨的意思。所以成语就都能这么理解，就很好理解。雪上加霜比较好理解。对，所以以后如果柚子看到成语你不认识，嗯，你就把它扩开来，把这句造完，你可能就能理解它这个到底是什么意思。但我今天的感受就是，我看成语有时候想象力发挥的地方有点错。对，你不要想到很远的地方，它其实就是很简单的字面，很多就是字面意思。想得特别的远，对，然后可能现在会有一些隐身的意义，但是一般来说就很简单，字面意思就可以，对吧？
对。嗯。对。好。好。同学们还有什么问题吗？啊，好多东西发过来，我有点看不懂。啊薛中送汤，我知道。啊。送汤。啊，他这发了好多，他说了，薛中送汤哪里啊？薛送汤，金向天皇。啊，薛中送汤，对他。就是汤。反过来很多日本成语的算是对、所以中国人还是会很多成语因为我最近的话、拍那个哈里嘛哈里推荐的哈里他真的很会成语对哈里会很多成语就是说着说着他说着啪啪然后就绕一个成语出来对外国人说话听不懂很难受是吧对成语因为也是就是考验文化程度，对，就好像日本，如果很多人用一些言语啊什么的，可能大家也听不懂。对，暂不是。对，推荐看木心啊，木心我知道。木心是谁？哎，作者吧。作者吗？作者。中国的作者。中国的。哦 ，so ga。是吧木星木星是是吧是吧、啊、我的朋友研究这个人研究这个人对好那我们再来写下一个成语刚刚正好那位同学提了我们来学一个哎呦 啊什么学一个他刚刚发到的成语あ、わかった。わかった。鬼に金棒じゃない？鬼に金棒。鬼に金棒。魔鬼推磨。魔鬼推磨。推なんだっけ？なんだっけ？魔鬼推门什么意思？你解释一下。虎，老虎加翅膀。啊。棒的厉害。如是那种。啊。像老虎加翅膀这样子，老虎很强。啊、又有翅膀更强、啊、哇你好强对对 对, 对差不多有这样一个意思就是、很强嘛就老虎很强对吧对然后加了翅膀就变得更厉害嘛对有这样一个意思但是现在引申一下来看啊如是什么意思如是宛如就宛如对吧如好像对好像宛如的意思好像老虎添了翅膀一样你、对吧一般只用在什么东西或者谁身上呢一般用在哪里呢老虎吗、不是这个词的话如果你刚刚这样解释一般会用在什么人身上就很厉害的人啊用在很厉害的人身上吗别人很厉害但是更厉害的人厉害的人变更厉害的时候啊厉害的人在假象更厉害的人可以这么解释但一般不会用在怎么说呢如虎添翼虎是指一个叫什么就是一个很厉害的人嘛、那翼是指什么翅膀吗那这里指的是另一个东西帮助的人的那种对帮助的人 人的意思、那如虎添翼这个词会用在哪里呢就会用在对虎有帮助的这个人身上、就是翼身上那可能是人可能是东西可能是其他的什么、对所以这个成语是重点是在翼身上哦对就是翅膀就比如说、嗯、柚子你现在中文很好、嗯、那如果你学会了成语、嗯、就犹如如虎添翼这样哦知道吧就会更厉害对就中文就更厉害、哦、这么说对就会有这样的意思可以哎对那还是这个我刚刚说的鬼に金棒一样耶鬼に金棒是什么意思鬼に金棒是这么写鬼加金棒、哦、就鬼本身很强很厉害然后金棒是武器嘛武器很厉害的武器所以就很强变很强、哦、对有人说柚子和 Mario 的合作简直如虎添翼那柚子是虎还是我是虎呢就关键
关键这位同学请你好好的回答一下。对，哪一个是义，哪一个是服。对。对，我给你看到过，你没看到过呢。对吧？你看，这其实用日语翻译就很更简单。对，有时候对。没看到过。因为刚刚那个什么学生加不对，学生加双。对，加双。日语也有一个。也有一个。泣きつらに蜂。泣きつら、我写一下看看。这不好意思，这个有点像日语。谁让你应该知道？啊，泣き哭。泣きつらだから。我間違った。泣きつら。つら。つらに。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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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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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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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觉。那为什么蜜蜂要盯哭的人的脸呢？这个我不知道。你这么说，为什么有插雪再有霜？但雪下加霜都是冷啊，这是同一个比喻的意思。啊、但蜜蜂跟哭有什么关系？立场化吧，就是哭的人很吵，然后风是会吵的人会盯。哭的人很吵，吵的意思。丽友的那个言语没有那么深入的一个故事、我觉得这个搭配有点奇怪。就比如说如果以我们理解啊、如果哭的脸上再倒盆水、那可能我会觉得他更惨，因为都是水，哭嘛也是眼泪，但如果再更多的水浇了一盆水，那就水就更多，那可能有点更惨，跟雪上加霜可能类比下有一样的意思。那为什么要用蜜蜂呢？这个我不知道。哪得要用蜜蜂呢？请日本的朋友们回答一下，我们为什么要？这个没办法，你看刚刚的什么从二楼滴眼药水、没办法解决。但是这个为什么二楼是三楼呢？四楼呢？是吧？这个可以理解，因为二楼也很难。就像好比奥尼尼啊。这个什么怎么念？卡拉波我可以理解，对啊，因为鬼有了金棒可以更厉害。但这个蜜蜂真的很难理解，为什么要有蜜蜂呢？我也想知道。なんで是蜜蜂呢？おにに金棒じゃない。泣き面に蜂はなんで蜂なんでしょうか？哎呀，这个要问日本的偉い人才可以。哦。这个、有什么典故吗？哦，这个人有什么典故吗？这个没有，这是个有点。雪上加霜可以看出一个。对，可能中国的言语都有典故，但日语的言语不一定有典故，啊、就是很比较直观、直觉的东西比较多。哦。那这些哭的人很可怜嘛？那个很可怜的人又被蜜蜂咬了，都叮了，就感觉太可怜了嘛。那他被蚊子叮了也很可怜。蚊子痒而已，蜜蜂是痛。哦。有毒有时候。好吧。好吧。就这样吧。就这样吧，可以。如佛天変な日本人日本じゃない変な日本語日语中有言语对对对丑相加丑丑相加丑被嘴宅嘴什么被遮被遮的地方再次被遮对对，这个可以理解嘛？因为你本来被咬了，然后很痛，然后痛的地方又被咬了，那更痛，那也可以理解。就雪下加霜，这都是一样的，对一样的意思嘛、嗯，对吧？但这个蜜蜂实在是不能理解，可能是马蜂，马蜂也不能理解，就蜂很奇怪，为什么哭的人一定要有个蜜蜂呢？就很奇怪。好，我们既然学了这么好玩的词，我们再来学一个更好玩的词。这个典故是我们雨辰同学告诉我。拍拳。我觉得这个故事特别有意思。卷游意。什么意思？好词吧。嗯。不好的词吗？好词。好词吧。开什么？
东西有开什么东西，我们就像啊，开课本，打开课本有好处哦。哎，差不多有这个意思，说得很对，打开课本有好处哦。那卷是什么意思呢？卷应该是那个古代的那种书。对，古代的书卷其实就是书。嗯。那打开书有帮助的意思，嗯、也就是意思是什么呢？就是多读书的意思。哦，多读书的意思。对，多读书的意思。哦、开卷有益。嗯、对。那观卷有害。观有害也可以这么说，但是没有那个词，一般就是开卷有益。有益。对，但这个刚刚雨辰给我讲了一个笑话。你知道是什么吗？开卷这个在中文里有另一个意思。开卷是别的意思？开卷。开卷有什么意思呢？开卷用优惠券。不是用优惠券。开卷。开卷。开卷本身意思不变，卷还是书嘛，打开书。那什么时候打开书呢？什么时候打开书呢？对。就有时候啊，作弊。对对，作弊会打开书吧、嗯？但有时候打开书也不作弊的是什么时候呢？打开书也不作弊的时候。对。打开书也不作弊的时候。就简单来说嘛，就中国考试有开卷考试，知道吗？啊，有哦。知道吧？日本有吗、哦？我不知道。日本也有。也有开卷考试吗？嗯，那普通考试大家都是闭卷考试嘛，就是没有不看书的考试、嗯、那开卷考试就是打开书的考试嘛。可以考。对对 对, 对。然后雨辰说他以前有个在考试的时候，老师问他一个朋友说、嗯、开卷有益，解释一下这个意思。那一般如果你只看这个理解的话，你会想到什么、嗯、啊，开卷考试对学生有益。对。就会有这样一个解释啊。啊，所以你们也是开卷是这个字比较普通。对啊，这个字更普通用嘛。哦，开卷考试。所以柚子先生，我们明天的小测验能不能不能开卷考试？不能开卷考试。考试难的咯，我还以为可以开卷考试。开卷，嗯，我想一想吧。啊，也不行吧。不行吧。但是你们开什么卷啊？我们看着讲义考试。那你们要开卷考试吗？可以翻手机吗？你们开不开卷对我来讲都翻手机不行。开你们的笔记本可以吧？看笔记本可以吗？那我把书带过来。我也想把书带过来。再想想。哎。对，误人子弟。误人子弟，谁说我误人子弟？为什么说我误人子弟？误人子弟什么意思？好，又说了误人子弟啊！我们又学到一个新成语。误人子弟。哎呀，有人说声音太小，太小，还是小吗 ？YouTube。声音太小 ，YouTube 声音小 吗, 小吗？张门明。YouTube 声音还小吗？应该不小吧。我今无言以对。什么参差不齐？你们成语不要乱用啊，同学们！同学们，成语不要乱用。我也没有误人子弟，我说的都是对的，你们哪个我说错了？参差不齐。这位同学，请你好好解释一下，我哪个说错了？误人子弟。对，不要瞎说啊！我要告你诽谤的啊！啊，再次声明，为后面来的同学们再次声明啊，今天在我课堂上学到的所有东西，本老师概不负责啊，概不负责，你们以后出去用错了，不要赖在我头上啊，我这个不保证准确率，我只是保证，柚子能听懂就可以。对啊，我们现在刚刚有位同学说我误人子弟，那我们就来学一下误人子弟这个词。误人子弟你觉得会是什么意思？误人子弟应该是你做子弟的人错了。哎，你的子弟的选人有错，有错，有问题。啊，所以你理解是选你做子弟有问题是吗？啊，你觉得子弟是什么？我的子弟是什么意思？子弟是就是教师的学生。学生啊？不对，行，不是人子弟。是子弟错还是我错？
我误人子弟，那我们先来看误这个词，误是错嘛。嗯嗯。那这个这里头有变成动词是什么？动词？嗯。动词错。错是本身是一个名词。名词吗？就不是名词，形容词吗？错的吗？错。那这里变成动词是什么？动词是什么？做错。做错。选错。选错。选错。那这里指什么呢？这里指交错。啊，交错。对，所以误人子弟一般是说什么呢？啊，你说老师教错误的知识，哦，误导。误呢，这个就是有误导。误导。误导，那分开就是误导的意思啊，误导人，就误导人的，对的意思。哦，所以说误人子弟是他批评你教，对，他批评我教错的知识给你。哦，但其实我没有教错，所以你不要 啊, 啊，不要理他啊，不要理他，不要理这位同学。对，误人子弟就是这个意思。哦，了解，了解了吧？了解了。嗯，哎呀，感觉今天我学的那个成语挺多的，可以。是吧？哎呀，我可以。都很有用吧？有用。看我这么菜的文科生都能教。好，然后我们再来看写下一个词啊。好。啊，这位同学说的什么？说了"闭月羞花，沉鱼落雁"啊。什么意思？闭月。那我们就来学一下这一组成语。羞花，沉鱼落什么雁？闭月羞花。所以我觉得中国人真的很厉害，你们要背这么多东西，你们的脑子还是怎么说呢，容量挺大的。也没有吧，就是学多了大家都会记得。好，那柚子就拿我刚刚教你怎么学成语的方法。闭月应该是月亮落了，就看不见。月是月亮对吧？月亮。那扩展开来就是月亮，我们把字扩开对吧？月亮，这是花，应该是花吧？花就是花，很简单。修，对吧？那主要这个词在闭和修上。闭，关掉，闭掉。对，闭是有关闭的意思，嗯，对吧？修，害羞。羞是害羞，对吧？那这里都是动词嘛？嗯。害羞是形容词嘛？那害羞的话变成动词可以。羞耻。怎么样呢？就是没有没有没有，不是羞耻的意思。害羞本身是没有错，就是使，就是让让花害羞，对，就变成动词吗？那闭这里闭关月亮关闭嘛，就关闭月亮嘛，就是什么意思呢？关闭一般是什么意思呢？关闭就看不见了，看不见了，对吧？就月亮躲起来了。那这里的闭引申开就是月亮躲起来了。对，月亮也躲起来了，花也害羞了，害羞了。那可以形容什么呢？你太有魅力了，有点不好意思看。对，哦，说对了，那就是指夸别人很漂亮，很，哦，你让月亮也躲起来了，让花也害羞了。哦，那闭月羞花就指很漂亮。哦，就有这样，因为月亮大家可以考虑就是很美嘛，月亮也很美，嗯，花也很美，但你让两个很美的东西也躲起来了，那说明你更美。这个没有那种讽刺吗？哎，月亮也逃跑了，花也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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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褒义的，褒义的。好好，对啊，因为都是美的东西嘛，你让美的东西都躲起来，哦，就说明你比它更美。哎，中文有这么好的？对，叫闭月羞花。哦，就夸别人漂亮就可以。哎，对吧？那成语，所以以后柚子有人夸你闭月羞花就是夸你漂亮的意思。哦，好吧，希望以后有人跟我说然后我听得懂。对，然后机会会说。对，沉鱼落雁呢？沉鱼落雁，鱼也沉下去了，雁也落了。对，那其实这两个就是同义词啊。同义词吗？对，也是同义词，是一样的。沉鱼落雁那讲的是柴沉沉，沉，就是鱼也躲起来了，燕子也落下来了，就是你比两个鱼也美，燕子也美。啊，那所以这四个东西在中国
古典中都是很漂亮的，都是很漂亮的东西，代表漂亮的东西、okay. 就是你要漂亮的东西都躲起来了，所以你就更漂亮哦。所以这是其实一般都是同义词，可以一般有同时用或者是建议用都可以。哎呀，但又对对，好难哦，这个是吧？行，滴月羞花，沉鱼落雁，雁落雁。对，以后有碰到这个是不仅是美女，就是帅哥也可以用。一般指美女啊，美女。对，因为古代是指美女。哦。好的。男生一般不会用这么。好。用美来形容男生，不太会。哇，谁想学这么多，还得学英语，好厉害，对。你这个哈气打的就很灵性，就说明你好像不要学了的样子。不是不是，就是我刚刚说我中国人好厉害，所以他说中国人是不容易的。啊，你是不是已经学的有点厌倦了？是不是这个意思？你看哈气连连。是的，今天学的好多呢。学的好多，你看前面什么的、啊？这位同学又写了一个新的。但这个词有点难的。哎呀，太难了。东西。哎，平怎么写？平吗？这个。平。苹果的平的右边加那个。屏幕好小啊，我看也看不见。一二三四。写拼音吧。这么写的。不重要。重要。啊，重要。我选中国的。最重要的汉字，你这么抛弃吗？我以为这个字我也不会写，不会有人用这个字的啦。怎么写？怎么写？啊。频率的频和那个自卑的卑。东施效颦。东施效颦。对，那这种词的这种成语就很难学，为什么呢？嗯。因为这种成语都是从典故里。啊、引申出来的、啊、引申出来的成语，所以它这个在我刚刚教你的那个里头啊、嗯、就很难用到、哦、就是比较难用到，但也可以用到。那这个我们先看啊，我们把这字拆开，一样的拆开看、嗯、东施我们先不去考虑、嗯、看后面两个字。但这个没见过，这个词没有见过，因为它也是古语，现在也不会用这个词了、哦、平是什么意思呢？指笑容的意思。诶，中国古代语，对，这是古文的内容了，就是指笑容的意思。平时笑容的意思。嗯嗯，那笑，我们现在就来理解笑这个词。好，笑你觉得是什么意思？效果。效果吗、嗯、它是个动词、嗯。你要知道成语一般会有一个动词。嗯嗯，都会有一个动词。它这个是这个动词会是什么呢？功效，优效。作用，作用，笑这个词可以扩开，把笑这个字扩开，拼一下，有什么动词可以用？有效，效果，效果是名词，功效也是名词。效，哎，扩个，效能啊，不对，也是名词，能是什么呗？效，哎，我刚来。我刚来，这个笑是效仿的意思。效仿。效仿这个词知道吗？可能也有点难。是会有发起作用的意思吗？不是。效仿。效仿有个同义词，你可能就知道了。模仿。模仿，对。效仿跟模仿是同义词。模仿的意思。对，就效仿那就是模仿。嗯。那模仿笑容。嗯。模仿笑容。对，后半句就是模仿笑容的意思。哦、东西是。人的名字吗？对，东施呢，这个因为我说了它比较难一点，就是这是一个典故、嗯、东施是一个人名、嗯嗯、是一个人名，所以它东施效仿效颦的意思呢，就东施模仿笑容。那模仿谁的笑容呢？西施。西施，西施你知道是谁吗？好像有印象。有印象是吧、哦、西施是有什么特点知道吗？特点、嗯、特点倒我不知道。
其实这个人你知道，但他特点你不知道吗？西施是美女吗？对，西施是个美女。那美女的笑会怎样？应该是好漂亮。很漂亮，对吧？那东施效颦是这什么意思呢？东施模仿西施的笑容。对，东施模仿西施的笑容，就是像模仿人家很美的样子。但是呢，东施本身很丑。对，那东施效颦的意思就变成了一个就不会的人去模仿人家很会的人的那种感觉啊，好心酸哎。对啊，就很心酸，对吧？啊、现在就引申开来，就是指就是不会的人装会的意思。哦，对，好心酸的词，这个对。因为西施的笑，她很会笑，她很美嘛，就笑容很有感染力。啊，但他不会，他也要也去这么做啊！太难了，他根本就不会，对，他也去这么做，模仿别人，然后显得自己也很会很美，但其实根本就不会。就心疼东西。对啊，就感觉就是现在就比喻成就是不会的人装会，装会的意思，就变成东施效颦。所以刚才人说的意思是，你叫陈宇是东西没有这个意思，没有隐身，他只是扩开我们讲、讲那个闭月羞花沉鱼落雁嘛。闭月羞花沉鱼落雁当中有一个词是用来修饰西施的，但我忘了是哪个。哦，了解，好像是沉鱼落雁，我记得好像沉鱼落雁是用来修饰西施的，闭月羞花好像是用来修饰貂蝉的，好像。对，哪个？陈鱼是西施，对。陈鱼是修饰西施，对。哎呀，我觉得真的中国，我现在来中国五年嘛，然后中文学的也还 OK， 就可以生活。但我觉得真的我不知道的东西太多。是吧？最近才开始看那个《觉醒年代》。哦，《觉醒年代》那个电影是吧？电视剧。好多东西我不知道。没，我也不知道，我也没看过。对，因为就是中国成语很多都是从一个典故里头出来的，所以学了一个成语以后，你可以带出一串的成语。哎呀，要好好学。就对，所以这些都是有关联。啊、对，有人说学太多也苦恼，感觉中文真的越学越发现我真的无知。越学越多，越学越多，就是会这样一个情况。感觉真的。太难了，太难了，中文真的很难，对吧？是吧？哎，有人说柚子贫血肯定对 Mario 很好，很会保护他。为什么？为什么？所以我对你好吗？你是怎么得出这个结论的？请问这位同学，人家看得出来我人很好。为什么我人不好吗？不是，他只说我，他夸我而已。为什么要夸你呢？哎，我对你好啊。没有对我好啊。哎，没有对你好吗？啊，你对我好，对吧？不是，我就好奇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感觉。我也不知道。难得这位。那他是伤害你，伤害你。哎，这是伤害你，你要好好给我解释一下了。大家成为上好人，为什么你要这么？伤害你。伤害你走了。很过分哎，这位同学。没有过分呀，他夸我呀。他为什么要？看得出来我的很温柔的一面。而且人家看得出来的，是吗？看得出来吧？好吧，那就假装这样吧。对，我们是不是到了差不多要那个抽奖了？该抽奖了。对，我们还没说今天抽奖在哪里抽呢？在B站哪里人气多一些呢？还是 B 站吧。今天好像还是 B 站的人气多一些啊。那同学们，请大家有 B 站的，对。B 站的账号的朋友们现在可以尽快移到 B 站上，我们要在 B 站上进行一个抽奖。好，对，所以那抽奖的东西，抽奖的东西呢在这里，是这个吗？对，是的。OK， 今天的抽奖是两个文件夹，两本笔记本，对，就是一个学习套餐，对，学习套餐，对，这笔记本可是我们五周年纪念的做的笔记本哦，对，五周年纪念本。看到吗？他写了 five。谢谢，我们这个笔记本真的挺好用的。对，就纸张特别顺滑。对，你用过吧？我没用过。对。好。OK。
好，那今天怎么抽呢？在 B 站。B 站对。里面打六六六。打六六六，打六六六。那我们会截图，然后第六个用户呢，同学呢，就是我们这次的中奖观众。对。好，大家可以尽快的移到 B 站的用户啊，然后我们可以先刷起来了，可以刷起来了，六六六六六六啊！我们马上就要开始进行抽奖活动。嗯。好，那我们倒数。对，微博跟那个 YouTube 不好意思 YouTube 的朋友们，有 B 站的话来 B 站，没有 B 站的话，对，那算了，对不起。算了，不能说断了，要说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对，我们只能下次以后有机会的话，我们会想多平台的，对，更多的抽奖机会。但是现在我们只能在 B 站抽奖。嗯、对，不好意思，没叫姓，就是叫 Kim Kim。韩语你也看得懂哦？听吗？过来听。看不懂，我干奶。听，我干奶。好，那 B 站的朋友们可以刷起来了啊！我们要准备开始了。十、九、八、七。你为什么八后面变成六了？连七都没有了。再来一次啊！重来啊！来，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嗨！这到底要有哪个数？你看，一二三四五六，这个是小妹啊！那这就略过他了嘛？略过他了吧？对，略过他，那就下面那位，库多哈鲁卡。啊，又是我朋友了。库多哈鲁卡桑。上周也抽到你吗？啊，是吗？上上周也是他吗？对。奎多，奎多哈鲁卡桑。对。奎多是姓工藤吗？工藤遥是一个日本的偶像的名字。哦，奎多哈鲁卡桑，大家可以 B 站的朋友们。本来是第六个是这个是兄妹，可惜这个蓝林月同学没有刷六六六，所以顺延就下面那一位就是。奎多哈鲁卡桑，而且你把我们说成兄妹啊，兄妹还行啊，可以啊，哎，不可以，也可以，可以啊，还行啊，奎多哈鲁卡桑，比姐妹好啊，嗯，恭喜这位奎多哈鲁卡桑，恭喜你，啊，对，兄妹还行，也不行，还，嗯，那比姐，还，恭喜你，啊，真的很感谢。现在做东京奥运会开幕式中来我们直播陪我学习的各位，或者教我们的各位，非常感谢各位在奥运会开幕式的时候还来听我讲课。怎么样，你讲课的感想？我讲课的感想就是，嗯，我也不知道自己讲了什么。那我觉得挺好的。我觉得可以，得气力。我觉得我能去当老师了，瞬间就觉得信心爆棚。对啊，可以啊，是吧？信心爆棚，对啊，我也觉得，我一直觉得自己很厉害。我觉得可以的。对对对，我也觉得可以。我也感觉，其实我也打算十一月考一个中文的考试。我没有误人子弟，这位同学不要瞎说啊，不能瞎说的啊。虽然我再次声明一下，同学们啊，我们再次声明一下，今天你大家所学的内容，所学的任何知识。本人概不负责啊，说错的东西你们以后要是又出去说错了也不要赖在我头上，不要赖在我头上啊，本人概不负责。有人说 Mario son looks like my mama sometimes。 妈妈なんで why looks like my mama。 好，那么我们今天的直播差不多，我想问问大家有没有看这周的我住，我其实很期待这周的我就播出去，因为我很喜欢那个主人公。对，千叶桑。对，虽然每个主人公很喜欢，但是那个千叶桑太有意思了，看了吗？看了吗？大家有看了吗？这周的我住，柚子去海南旅游篇。对，其实我第一集有点不好意思，感觉我的镜头太粗。就感觉你的光芒完全盖过了。对，就是主人公的本身就很有意思。对，而且很多好笑的镜头。对，但是你的存在感太强。对，就莫名其妙用上的镜头多。对，看过会员版的人
我其实自己也有点吓到了，我跟长相说，哎，你撞一下吧，就是有菠萝蜜嘛。啊。然后长相因为不小心撞到一个树。啊。然后说，哎，长相再撞一下吧，你头这样。然后我以为这个东西没有被排到。啊。所以乱说了嘛。啊。但是真的被排到，而且又吓了。哎，说明柚子现在有很有编导的想法。对，有点吓到了。对，这期指南宫真的很有意思，所以希望大家多多看。对对，而且这次拍的地方也比较特别吧？对，比较特别。你怎么样？就是海南比较印象深刻的，特别印象深刻，就是说以前我也会经常，不是经常，就是也去过海南旅游嘛，嗯嗯嗯，就海口跟三亚都会去。但是万宁是真的第一次接触到这个城市，哎，是第一次知道大很多人在那边玩那个冲浪啊什么的，啊，对对对，这都是新得到的知识，可能以前都不会对这个城市有很大的印象，嗯，但是这一次会发现，哦，原来海南还有这么一个地方，也是这么好玩。万宁真的很好玩。对。对。然后下一集应该有我挑战冲浪的，那我想解析一下，就是。因为浴缸里面有我的肚子挺大的，虽然没人去，而且我想说，因为我以为长相给我安排那种全都概括掉的那种什么千水府那种啊，我以为，但是没有，是吧？对，哎，你直接唱吧，然后说。但是冲浪的人不会穿潜水服冲浪啊，谁会穿潜水服冲浪？哎呀，有道理。对吧？这根本没法掌握平衡啊，冲浪肯定是穿的越少越好。对吧？所以我已经什么都不怕了。我去海南拍摄之后，觉得就是不敢看的东西都给看了，所以无所谓了，是吧？反正已经这样了。对，所以希望大家多多看。好，说到这里又要想到一个成语了。好，这种状态可以用一个成语来形容，叫什么？破罐破摔。破罐破摔，破是那个破吗？对。罐是什么罐？罐子的罐。对，啊，破摔。我们再来学一下这个能用上的成语。这个名字我不会。为什么总是你们俩啊？问得好，问得好。我们也想知道为什么总是你们俩，就是我们做直播。啊，是你想看别人吗？你是觉得我们俩不太好吗？啊，这位同学，我已经看出了你的内心的心思。啊，你想他想看美女，一定是啊，觉得我们俩的颜值太低了啊，就想看美女。但莹莹已经走了耶。对啊，莹莹已经实习结束了，所以他现在已经。香香也在日本。对。会说吧。对。OK， 好，我们来再来看一下。破罐破摔。破罐破摔这个词。对。OK， 那一样的，就从刚刚教你的成语学习法把它扩开。罐也破了。对。摔也破了。破啊，很破的罐子又摔破了。啊，可以这么理解。对对，就已经很破的罐子又摔破了，那可以指什么呢？就反正已经破了的罐子。再破也无所谓。再破也无所谓了。所以就是用自己现在的一个状态，叫做破罐破摔。就反正已经看光了，对，再怎样也无所谓。对，对，这叫破罐破摔。对，确实真的是我的心态。现在没什么不想被拍的东西。对，就对对，感觉是。对，这是我们今天学的最后一个成语了。破罐破摔。这个是成语吗？可能好像也不是成语。这好像也不是成语啊，没有关系，无所谓，我们就可以凑。可以用，就是一个。语言很重要。对对，语言很重要。更多对，破罐破摔。对，破罐破摔。对。好。好，那什么来着？啊，今天的直播差不多。你们去看那个东京奥运吧。对，去看东京奥运会吧，我也想去看东京奥运会了。对，我也想。你喜欢看？你想看什么？最期待的是什么？最期待的跳水吧。啊，跳水。还是跳水。跳水中国有名吗？很多人上吗？中国很厉害 啊，跳水，对啊。哦，对不起，因为日本不看，所以不看了。刚刚说实话，好小众哎。哦，是吧？那
那你因为看摔跤吗？我很喜欢看摔跤。没有。因为摔跤的日本人很厉害，女摔跤特别厉害。不太看，我喜欢看跳水。还是奥运就看每个国家。对啊，看跳水，看女排吧。嗯。可能这些比较。还有乒乓球。乒乓球也不怎么看，啊、因为感觉太强了是吗？不是，对啊，就没有意思，对，就没有悬念，就不好玩了，就不想看。就不是凡尔赛，就是有点对，就比赛又打得激烈，大家可能看得更有意思嘛。反而我们就是想看，对啊，日本能不能打？对啊，就是有紧张感嘛，对对对对对，就是比如说你赢一球，我有球，哎，这种。悬念的感觉大家看就很有意思，但是一定赢的一定赢的就不想看了，就没有意思了，所以我喜欢看那种稍微有点悬念，就有可能会被人家胜过，但是我们还可能会对对也有可能拿金牌的项目，就是对就很厉害，我就觉得这样就会有点悬念。原来中国很喜欢看跳水。对，我这边看的话，柔道、摔跤、游泳，是吧？嗯，就这些。其他的有可能会项目会顺带着看，就比如说跳水之前的项目和之后的项目，因为连在一块嘛，就顺便一起看。啊、游泳呢？游泳也挺好的，游泳也挺好，其实游泳也挺有意思。嗯、那田径呢？田径就跑步类的。田径我看的不多，我不可能其他人看的也会多一些，嗯、田径类的。可能会也会有，我看的不多。我反正我这次要看的是空手道。空手道对，然后羽毛球也可以看，羽毛球也挺有意思、啊、对, 对也很。羽毛球日本挺好的。对，日本也挺厉害。对对。就这种就比较有意思，会有比分的差距的话。羽毛球上部没有。什么玩那一次？啊，没有下部。对。空手道有。空手道有，我跟你们讲啊，空手道的60公斤以上的女生，64忘了、啊，那个女生我见过的。你见过？你跟她打过吗？没有打过，但是我曾经参加过一个大学的那个全国比赛的时候，啊、她和我是同一个队。哦、啊。就曾经有。同一个队，就是、哦，死给了。也不是那么厉害，就是一个东西站有这样子，就是东边、啊、日本东边的人。代表和西边的人的代表一起打的那种、啊、这样，然后他是东边，然后我也东边，哦、啊、就同一轮，同一轮，对，所以最后你们赢了吗？赢了、哦、虽然我14秒就死，14秒就死，你输了吗？你哎呀，我想说全国比赛的水平特别的高，我北海道代表去全国比赛真的是你就被秒杀了，秒杀了、哦，太好笑了，秒杀！哦，开始，嘣嘣！哦，打没打？又是水平差距太大了，被人秒杀了。对，秒杀了。这个空手道的水平就有点矮。我的水平就还没达到那个全国的水平。哦，但很期待，我有点期待，但是中国好像很少有这类。就是社团，就是青年的比赛的少、嗯，好像是，就比较少一些，不像日本可能搞的会隆重点，很多大赛啊什么的，就是年轻人也可以参加。中国的学校好像很少办类似的。不知道中国有没有？日本有每个运动项目都有杂志，空手道杂志、剑道杂志、相扑杂志，对，都有。对，就所以看动漫的时候经常会看到什么啊，那个灌篮高手啊，嗯、就是。大家都在很青春、很热血的参加各种比赛。对。哎，我们在读书啊，读书、读书、读书，就一直在读书。这一点其实挺好的。哎。好。那今天的直播差不多就到这里了。好、啊。谢谢大家的参与的我的授课啊。你的授课。我的授课。好。大家下周再见。下周再见，看奥运去吧。拜拜拜拜，各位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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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